今天来拆奥特曼发声英雄系列的扭蛋哦。一盒里面有6个蛋，其中有2个是重复的。罗索奥特曼烈火形态，它可以发出声音哦。泽塔奥特曼，喊出我的名字吧！赛罗奥特曼普通款，真正的战斗从现在开始。迪迦奥特曼复合型，限量稀有款的赛罗。真正的战斗从现在开始。大家更喜欢哪一个呢？